乘客搭乘我们康熙航空的班机，副驾驶是你呀！副驾驶是你，我觉得各位乘客要好自为之吧。各位乘客们，为什么？真的假傻子？真的有这种人呢？这种广播的时候，真的有机长广播时候看气吗？或者是讲到一半突然安静？嗯哼，你还不开始 serve？王主任，他穿的是什么制服？是不是像？像是机长的衣服。机长怎么跑出来？送餐点？送餐队伍的领班吧。七手米，七手米。送餐队伍的背影绕来是很不好。不是啊，你看他穿这样，然后推着这个。小姐，小姐，民权大小姐要报纸还是杂志？哦，不好意思，这报纸也过期了。I need an English newspaper。先生，你要water？No，那个water。阿瓦卡利安德。拍摄，我今无咧卖人哦。阿瓦卡利安德。态度好差哦。对，先生，请问会去搭无？我把车开过来。好。这是飞猪上面啊！你也像门口趴车。Chicken or beef？好，牛肉还没有熟。啊，不好意思，你先喝水啊，你先喝水。来，哎。哎，小姐，哎，你好，我们这边什么都有啊，你看有这个啊，红酒、白酒、头醋，我要松露牛排，松露牛排，啊，赶快去弄啊，松露牛排啊，来，赶快去弄，你现在吧。哎，你看，康永哥，我们这边什么都有，还有泡面啊，什么都有啊。所以你想知道我要什么？对，你要什么？我要你走开，让我走开，好，马上走开，回去坐。你怎么会对着？你怎么会对着那边叫菜啊？你以为飞机上面有厨房啊？他以为他是饮茶，对啊，因为想感觉像茶楼，港式饮茶的吧？真的，刚刚差点就来一笼虾饺。现在西门町还有推车。对啊，还好我们今天有专家在，会告诉我们犯了一些错误。我们欢迎四位专家，欢迎。刘平，可不可以告诉我这个制服是错，对不对？基本上机长会出来的时候，通常都是发生大条的事的时候才会出来，客人要死掉啦，还有进来都出来扣住坏人的时候。可是我真的，我最近一次在去日本，因为是樱花季，我第一次碰到机长流露人性的说，在等一下起飞到右边有一整排的樱花，因为是非常难得的景象，然后在飞机起飞之后，这一排樱花就要花落了，所以，所以大家起，因为那个机长得了忧郁症，我觉得。那他们讲的是真的。Come on, man, can't handle it。有一次我们。大家应该还记得，在圆山饭店的顶楼不是有着火吗？有圆山饭店不是有一次有着火吗？那是个警官吗？那一次我们那个教官，各位乘客请注意，右边有我们 captain 叫做教官，他说请各位贵宾看我们的左边，这个圆山饭店的屋顶正在着火。那他的语气是就是悼念的还是？他的口气就是很平均，就是请大家看左边，这样子要着火，是没有推荐的意味吗？没有，就是说也算难得一见。可是这个是危险的，这个在飞机上面是危险的，是不可以这样广播的，因为所有的客人他会因为好奇冲向左边看，然后那个载重平衡会有危险。是 Emily 是几年？3年半。3年半空，现在不做。现在没有。Come on, man, can't handle it。有什么恐怖的事吗？有很多恐怖的事情，而且是你离开的原因吗？就是说你受不了这么刺激的生活？主要是因为就是身体比较不好。那Eva几年？我大约7年。Come on, man, you can't handle it。 然后离开也是因为工作压力？因为那个时候有一份我觉得可以衔接现在的工作，然后在等我，刚好又因为要结婚，所以就离职了。哎，我是不是有听说那个常常在飞机上就来回飞行会影响受孕？其实有一些它的怎么讲，就是说像以前我们公司啊，就是飞行的那个高度，大概飞到差不多15000英尺左右，就会要求我们站起来工作。可是那个时候其实飞机还是这样子的，然后这样其实很容易让女生就是子宫后倾。
因为脊椎会受到影响，没错，所以站在斜坡上，转身会变成长样的。不行啊，可是我们要拉餐车啊。你说起飞的时候，你自己站起来，把椅背到整块这样飞吗？好屌啊！对啊，练到强，强到是工作。对啊，一飞是多少？多几？我飞了将近14年。Wow. 我是优退的，所以照座位留平应该是20年。我才25岁，没有啦。你几年？我在飞4年。OK， 所以其实是空少最资深的。对，我飞的最久。他保养最好。所以你离开也是因为你不想再飞了。我不想再飞，我那个时候其实是一边飞一边兼差的。其实我自己在歌厅里面唱歌。对，对啊，我是用休假的时间去唱歌的嘛。所以你有在飞机上强迫大家听你唱歌吗？我没有，我不敢，但是我会用 PA 要把我的声音表现出给大家听，听一下好不好？各位贵宾您好，欢迎搭乘远东航空公司第101次班机，由台北飞往高雄。我们飞行的时间大约是50分钟。这班飞机的机长是蔡康永，我是座舱长逸飞。所以乘客就是感人哦，对啊，掉眼泪，乘客都落泪。讲完之后，接着下来为大家带来这一首《要马中原》。天守卫东，这首歌再来为大家模仿，很想唱，对不对？欢迎。我懂，你声音很磁性，很像那种电台节目主持。可是是不是会有一些机长？其实很陶醉在自己的声音里，所以是的，没错，没错，会故意用一些有磁性的声音那边讲。可是说真的，你们听得懂机长在讲什么吗？用英文的时候，哦，听得懂。你们是不是有人听过机长说某个空姐是单身的，所以可以？哦，对，那是我。机长真的可以做这种事？他们下飞机已经落地了，对，他就开始广播，就是谢谢您搭乘这个班机，然后呢？今天有一个空服员叫 Jessica， 她长得很漂亮，目前还是单身。如果说有人想约她去喝杯咖啡的话呢，请直接跟她要电话。可以讲这个吗？她真的是这样，老外会有我们飞行，我们教官的确有讲过这个东西。外籍的机长，他们是就是说他会中间会休息，比方说副机长在里面，他就出来上洗手间以后，他就出来这样看看啊看看，然后他会跟单独独身的女乘客聊天。可以这样吗？其实外商哦，外商他们对管理上跟就台式管理是很不一样。像有一家外商航空公司，他们是以创意取胜的。一家航空公司早期他们会允许空服也可以躲在那个行李箱上面，就客人进去，然后把那个要放行李的时候，把那行李箱打开，那空服也会说我可能不会。哈哈哈哈哈！病对，然后外国人就会非常的很开心。可是台湾人的老太太要是开门。一看到他，你会骂腰酸。如果一个人把他打，对啊，那不是死在里面吗？曾经国内的航空公司，他其实是有雇佣一些外籍机师的。他们那些外籍机师，他们飞到一半，到了那个飞到平飞的，对，巡航高度，他们那个 captain 会出来会巡视，然后他会变成那个空少，然后跟大家 service。对，在他的乐趣，对，他就 enjoy 他的工作里面。然后主云说你投诉过一个空姐哦，是。他是责备乘客吗？他责备的已经我觉得有点过分。当一开始我觉得这个事情两方都有错，因为我觉得我们台湾的很多旅行团的人真的很有趣，出门哦不知道为什么尿特多，很爱尿尿。是不是一上飞机他们有什么喝的就一直喝，所以会尿不晓得，就算是坐游览车也一样啊，就好爱上厕所。台湾人很喜欢尿尿是真的，真的。然后再来就是说那个时候已经送餐了。送餐他们就很快速的把它吃完，然后就开始要尿尿了。然后呢，那因为还没有收，因为后面还有些人还在服务，有些人还在慢慢的喝咖啡啊，他们就急了，开始就那个餐盘就先拿起来。他们要起身尿尿，所以需要对餐盘要有空间，他把餐盘拿起来也不知道该怎么办，就直接就走到就是餐车上面，就这样开始堆。你就看到那个餐盘开始有一个人堆，开始大家就堆，那个餐盘就开始有点呈现一种危险的状况。他们是像在咖啡店一样，就是自己把餐盘送回去。对，我那天看到就是说，其实我真的觉得有点。小活该是就是厕所，其实就是4间嘛，然后4间，然后就有一间就一直大排长龙，然后当然有人就会去别的地方，这样就大排长龙很久以后，那空姐才过来看，它是空的，但是因为第一个人一直没有
就是这样，轻轻对，轻轻推一下，好像感觉不能动。他不知道那个英文字，他没有，他是看他有他，因为飞机的门，那厕所门有的时候你不知道你要推，他不知道推中间还是两段式，对，他就这样一个碰一碰，然后就后面大家就开始一直等，然后所有的人就觉得里面那个人真糟糕，他出来，然后就后来餐盘越堆越多，那个小姐就开始急了，就跟大家讲说你们坐好，餐盘我来收，你们不要再堆了，对，就弄到后来他就疯了，他就开始破口大骂。骂什么？就是说，你们是听不懂是不是啊？你这样堆这样堆，我要怎么收啊？回去坐好了，厕所是空的，看不懂啊！就在那边骂起来了，他疯掉了。有时候情绪控制不好会这样。但是他真的很恶劣，就是到后来他为什么会是由你来投诉他呢？我就这样子看着他这样子一直在骂。可是那些乘客被骂的话，他们可以投诉啊。就没有人，大家就乖乖的。是因为你是最后一个跌舱。有些人第一次搭飞机，或者是他们很少搭飞机，他们会害怕。郎祖筠说他还看过一个空姐敲客人的后脑勺。对，我真的很惊人哎。你说就这样敲后脑勺吗？什么敲？啪一脑袋。然后就那天就大家就等，全部人都上去，就等了很久，已经该起飞了就不飞，然后他就一直广播某一个人的名字，就一个客人的名字，陈汉典，因为他上了行李嘛，就终于大概就是 delay 了，然后那个陈汉典就上来了，他才刚跨进门口，那空服员在门口等他，刚跨进来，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搞什么呀，就等你，看什么看，坐好去。坐好，我是客人哎，就等你，你还啰嗦，你还要一下子，坐好。哎，他真的是你这个语气吗？是，真的有这种事。所以其实各国的那个航空人员的要求不一样。可是后来当然就不会了，那是刚开始。你们谁碰到的是那个有乘客对窗户吐痰的？你说对着室内的窗户吗？因为那窗户不能打开啊。不是，因为他睡着了，然后睡着了就一阵就咳嗽咳醒了。我觉得就是习惯很差的人，然后那窗板是拉下来的，而且可能在他睡着的时候，空服员帮他拉下来，因为阳光很刺眼嘛，所以他就，然后他扑完，他就，他才自己吓了一跳，才想到他坐飞机，他以为在坐游览车的，对，然后我们就所有的人就看着那个那，出不去那个台，就直接这样子滑了下来。哎，我以前也做过很糗的事，因为以前常去日本，然后那时候经济状况不是没有经济状况不是很好，都只能坐那个经济舱。可是我们很希望可以能够第一个下飞机，然后就赶快出关。然后那时候飞机一逼，我们俩就我就跟我姐两个人弹起来，然后就一直往前冲，然后就把那个商务舱的布帘拉开，就往那边这样硬是排队。然后那空服员就说：“小姐不好意思，我们这边还有那个商务舱的旅客还没有要前面，就还没有开始那个下飞机。”我就说。可是我妈生病了，就是因为你知道下飞机，就是大家就是黄不脸红，对，然后就被她赶到后面，等于是全飞机的人都看到我跟她进行了这段谈话。就算你妈生病也没用，对，就是因为那个顺序是排好的啊，不可能因为你妈生病她就让你先下去。我在中东地区有一次坐他们中东自己的那个班机，从某处飞到另外一个地点，然后那个空服员似乎有预料到他们的乘客是不喜欢等飞机停稳就要站起来拿东西的，所以他就有预先提示说请等到停稳了，我告诉你们站起来，你们再站起来。可是当然他会这样讲就是因为大家都不会理他，所以等到飞机还没有停稳的时候呢，就大家全部都站起来，然后他就崩溃，就说就是拜托你们坐下来坐好系好安全带，就还是没有人理他，就他就做一件事情，他就把机上的灯全部关掉，然后就变全黑，然后大家就默默的坐下。是你吗？所以是经纪人昏倒了吗？不是，因为我的经纪人他非常的怕坐飞机，非常怕，怕到就是说他每次上飞机之前在后机室，女孩子就在现场，他一定要吃安眠药。那有时候飞机 delay 的话呢，他就会在后机室直接开始这样。就昏倒了啊！因为他怕起飞的那一刻，所以他必须要很早就服安眠药。他只要坐在机位上，他就开始这样扭。这是我们常碰到的。很妙哦！他为什么会怕飞机？是因为他以前当了很多年的导游，是坐飞机坐到怕。杨姐也很熟了，好可怜、哦，越坐越怕。所以我现在很怕，我以后会不会怕坐飞机？所以他吞安眠药，那就睡觉就好了。但是有时候飞机就 delay 还没上去，他在候机室就吃了、啊。那你说用轮椅把他推下飞机是他？是因为到了还没醒啊、欸，到了还没醒啊。好比说你飞好了，菲律宾好了，才一个半小时就到了，可是那个药效可能还要三个小时、啊，两三个小时以上，所以到了之后呢，
就想说这样不是办法，每次都要两个人扶着他，很重，难看啊，对，难看嘛，所以我就直接 order 轮椅，请空姐帮我准备一台轮椅，一下飞机就把他丢轮椅上就推着走。可是景象不是很恐怖吗？就你推着一个已经对啊，就这样子，死在轮椅上啊。那空姐是不管你们这个人是怎么回事，没有，只要他需要轮椅就给他就对了。我跟他说不舒服，说可不可以所以你不会说他吞了安眠药？不会不会。然后后来我们就这样推着出去，而且这还有个好处，就是过海关他会先让你过。对，有坐轮椅的人因为有是谁说有一个空姐一遇到乱流就狂叫说我要死，我不想死，我不想死的那个，后来被fire掉。不是，这个是有一朋友在英国的时候讲，在英这就是 British Airways 发生的啦。因为在乱流的时候发生，空服员大部分都要先安抚客人的情绪嘛。就那次因为发生的非常的快，结果空服员从厨房里冲出来就讲说 I don't want to die， 然后所有客人就这样吓坏了，你知道吗？等到那个 turbulence 好了之后，大家就写 complaint later， 就要求公司把这个空服员 fire 掉。它里面上面写着说，我觉得空服员带给我们的 panic 胜过于这个乱流带给我们的 panic， 对，所以他要求公司把这个空服员给 fire 掉。不够专业。嗯，其实我有过一次这样的经验，那是机长造成的。就你知道飞上去之后，就是到了一个平稳的程度之后，他不是就开始广播，就说什么比如说 OK， ladies and gentlemen， this is captain speaking。就是欢迎搭乘康熙航空 KS168 班机，现在我们的飞行高度是多少多少公英尺啊，怎么样的 ？Oh my god！ 你就看到他忽然喊一声，他忽然这样，我都吓死了耶！所有飞机，我坐过这么多次飞机，我没有看过飞机上这么安静，所有人都这样吓一跳。他 Oh my god 完之后，那个麦克风就关掉了吗？就没声音了，就所有人都好精彩哦。然后刚好空姐衣服掉下来，什么啦？啊，咱们开飞机 ！Oh my god！ 那个声音应该直接关掉的吧？关掉，麦克风拿掉。没有没有，喂，不是啦，是这样。他后来又广播了，他后来又广播了，可能是借口了，因为他说不好意思，如果刚刚有吓到你们的话，因为刚才呢突然一阵乱流，那个小姐把空姐把咖啡打翻。泼到他身上，所以他就突然吓了一跳。Oh my god！ 可是他们不能随便冒下这种话啊，对不对？或者当场就可以解释。Oh my god！ 咖啡倒到我腿上，这样就好了，就是不能。Oh my god！ 然后就把麦克风关掉。机长不能随便安静的一个吓人。工作人员刚好送到驾舱。其实我们在送餐的时候，尤其是机长正在做这个怎么讲广播，或者是在巡航的时候，我们都只能放在他的左侧或右侧，因为副机长坐在右边。所以你们认为机长是去做别的事情了，对不对？一定是不能打扰。照常理来讲，应该其实。因为我做过的航空公司非常多 ，Oh my god， 那个尬有没有站住 ？Oh my god， 他就不笑，不是那样的。你们碰到过真正身边怕死坐飞机很怕的人是谁？有一个歌手叫阿杜，他好怕坐飞机哦。对，他怕到有一次我因为我们在国内录节目，他出外景要去中南部，然后就从台北坐飞机。那因为他以前就一直很怕坐飞机这样子，然后他一上飞机的时候就给他坐好，然后就开始聊天。哎，对啊，等一下录影啊什么的。然后那个飞机一开始要滑行，要到跑道，他就开始就变了一个人哦，怎么了？然后手就握好，就这样很正常。对，然后越接近，然后感觉要一步一步踏入死亡的边境，他就开始一直很紧张，然后手就开始抓紧。那你应该会不会紧张？我就一直跟他安抚他，我说不要怕，对，没关系。他说啊，还好，一直还好。那等那个飞机开始在冲的时候，我感觉他就这样，全身僵硬。可是他行李里面都有带神像的耶。啊？你是说是因为怕吗？不是，他不是跟我们说他不管出差什么，他都带了一个佛牌。对对，佛牌，对，大家都对。对呀，那应该就是保佑他的吧？没有，我不知道他不相信的是佛，他就很怕坐飞机，我不知道为什么。对啊，就是莫名的恐惧，对，一直很怕，对。所以像我们国内有一家航空公司已经把那个菩萨的像啊，就镶在他的鸡鼻子里面，那个鸡鼻子是可以打开来的，就对啊，前面的，就是前面的那个鼻子，然后那就是几乎在维修的时候一打开就会看到佛光普照。是谁遇到乱流会掉下来三层楼的？是谁？我就一起飞，因为很快，他要15分钟就到了，所以他感觉好像贴着海平面在飞。因为他一起飞的时候没多久，然后就降落，然后就是你还可以看到那个机长，而且那个一上去就是会，我不知道为什么那个冷气是好像干冰这样，整件都是雾。对，它是这样子下来的，就像干冰。对，因为空气就感觉好像一进去就好像进到一个舞厅，他就开始放大。舞厅，然后那一次我们出外景，我跟顺哥许孝顺，还有那个制作人张富，
我们就要去出一个外景，然后一上去他很开心，对啊，哇，就开始比牌，然后比得正高兴的时候，突然他说好像进入一个什么，因为他说飞机是飞那顶峰，好像突然进入那种无风状态，他突然就掉了，超过三层楼高，然后因为那时候大家已经解开了，所有人都很多，对，就当场就看到那个牌这样，感觉要慢动作，那我就这样整个撞到那个上面。然后下来，他就跌倒，然后那个小姐那个餐车也倒了，然后所有人都倒了，然后我就一直在找，哎，顺哥，顺哥，然后顺哥已经坐在旁边拿佛珠在那边。他碰到这个现象，应该叫做晴空乱流，晴空乱流，晴空乱流，就真的要死了，雷达完全对，那时候感觉自己真的要。可是不是你们有人看过一个空姐被乱流搞到倒在地上？乱流，对啊，乱流都有啊，应该大家都有遇过，只要坐飞机都遇过，可是。譬如说坐大的那个客机，就是只要有乱流之前，就是他会预告你，就是哎，乱流要来了，大家把安全带系好，所以乘客都会乖乖的系好，因为太怕了。但是空姐在他们的职业范围里面，只要不是那个要坠机之前，他们应该都还会继续工作，对，就他们还是会推车子啊，干嘛的？好，就会空姐来推推推推车子，可能要送饮料干嘛的，就乱流突然就来了，就所有人就看见那个。空姐先顶到最上面，然后再摔下来，重重的摔下来，那所有人就这样呆呆看着。那他趴在地上以后没有爬起来吗？他趴在地上之后过了一会他才爬起来，就这样子四处乱摸东西，然后终于爬起来之后，所有人才开始害怕，因为他的下巴刚好靠到某个客人的那个座椅扶手，然后有锐利的地方，他就整个喉咙被。对，割伤，对，就是有点像割喉这样，就是整个喉咙这样裂开来，然后喷血，还活着吗？其实，等一下，他是活着吗？后来呢？就还活着，但是他受伤了，所以不是像活死人之墓那种，就是想象中的，然后他的头断断，但是他还要非常敬业的香水，你要过电话吧。阿布，喂，一定看就知道是你，还看我嘞？自己有要吧？我碰过的是相反的，是空服员自动把电话给人家，不是我。然后那个是我跟我的好友赵自强在飞机上。赵自强是的，主动塞给赵自强。然后呢，就你们的空姐还三位哦，三位空姐，应该很喜欢他。那个班机我记得，其实那个时候我在 service 哦，真的，对，我刚记得三位空姐，我看过他，就是真心话大冒险，三位空姐对，很喜欢赵自强，打电话给赵自强，然后就走到我，因为他坐我旁边，对，非常崇拜他，然后就说。赵先生，我们可以借一步说话，就把他请到机舱尾巴，然后三个人就开始问他，就是啊，没有，我们就是很觉得你很棒啊，你好可爱啊，什么什么。我觉得逸飞今天会为你揭晓真相。真的，其实他们真的把电话。No 哥已经揭晓。我刚刚在录节目之前，我就说我见过狼姑，他搭过我的飞机。其实那个三个空姐是真的很崇拜赵自强，但是我发现赵自强是很含蓄的，我觉得好害羞哦。他很害羞。很害羞，然后被请到那个我们 Telcom 那个机尾巴那边的时候，他就脸好红哦，他说你们要干嘛？你们好，你们好，好客气，好客气，真的好客气。那东东这样一定很心里很失落吧？你比不上那个耶，怎么会谐星界？怎么会没有人跟你要过电话吗？没有啊，就还好吧。人的相貌有长得老实与不老实啦。真的没有，他起码他有遇过一群欧巴桑，一直跟他打招呼。欧巴桑对，一直跟我打招呼，而且那个欧巴桑就是因为他，因为我们坐前面嘛，然后他上厕所要经过我们，然后经过一次看到，因为有些人跟你打招呼，然后就看到你就嘿，然后就跟他嗨嗨，然后他就一直来了差不多两三趟，最后他终于最后一趟就是忍不住一回来的时候，哎，我要先看你的节目，你好好笑，我谢谢谢谢谢谢，好好笑，加油啊，郑国成，所以我说加油，郑国成，哦，怎么可能认真的，他真的叫我郑国成，我爸是这样应该蛮开心的吧？啊，那你要谢谢还是要揭穿说其实你不是？对我。就是、我觉得应该曾国成比较想要纠正他吧，他没有那么在。真的，他把我认成曾国成，我觉得很奇怪。那你跟空姐要电话是怎么回事？他是一个香港人，然后因为遇过好多次，然后最后一次就终于对鼓起勇气就说，哎，可不可以？对，因为他也会，因为比如他来台湾的时候，就晚上会住在台湾的饭店嘛，对不对？那想说那就可以，对，伸出魔爪嘛。没有啦，已经没有想法了，就是因为他后面就不用讲了，带他走一下，带他走，因为台湾也有一些这种心情，就很好的那种想要占便宜又不想负责任，没错。所以空姐就是立刻他就离开这个城市，快离开。没有，就当朋友想说可以出来喝咖啡怎样子，
然后拿，然后他人家也很大方啊，他就拿那个他过期的那种护照啊，就请我签名，因为空姐有些也会收集签名，对，而且我还翻了一下，我说这个是谁？他是梁朝伟，我就签在他旁边。有一次我刚好又转机又在香港，然后可是这一次我想说，哎，没有遇到他，我就打给他，你今天没有飞啊？这样，他说没有，我今天刚好排休假这样子。然后我说你现在在干嘛？他说在尖沙咀逛街。对，我说这样子哦。我说啊，那你什么时候有班这样子？然后就讲一讲，我就说哦，好，那你要小心。然后说没有，因为我跟我男朋友在吃饭。张张，这样呢？冷下来了。不会，我不懂张张的什么，因为他一直想玩玩，他哪在乎对我？没有啦，就是大家当朋友啊，对，当朋友。你真的想跟他交往？没有，因为后来电话删掉了。一气之下立刻删掉，也没有有男友就立刻把他电话删掉，就这样不好打扰人家。所以你有觉得他很没礼貌吗？有男友还硬把电话留？不会，我觉得这样很好。后来有偷偷投诉啊？他有讲，虽然人在陆地上，但是投诉空姐这样。没有啦，没有，不能这样子。高山峰没有跟空姐要过电话。My gay。不是有一个飞机上的人很爱你吗？一直问你要不要什么？空少。不是空少。对，我真的被空少搭讪。对呀、啊，没有被空姐搭讪过。对呀、啊，你应该很受欢迎、啊。我坐靠走道的那个座位，然后工作人员向 No 哥、阿布、郎姐讲：坐。好，我坐下来，结果呢，突然就有一个大概180几公分高，然后浓眉大眼的一个空少，然后又很修长，完全不能用陈汉典来做那个，假装一下嘛，假装高一点，就突然180几公分高，然后我们已经坐着，他就突然砰跪下了，然后我就吓一跳，我说你好，怎么样？他说没什么，欢迎您搭乘我们航空公司。没有这样啊，不是这样，没有这样。我跟你说，他一定是在他的小点扶手椅背旁边坐下来跟他聊天。服务类的柜，小绵羊，你好，你好，一只手摸着你的腿。对，然后他是用他的浓眉大眼这样一直盯着我，然后我。哎，你这戏路很适合你哎。对呀、啊，你以后看整集都这样跪着，忘情哦。你可以感受到这种压迫感吗？好，那我想 OK， 那就是他欢迎我嘛。那他也，但是他也没有用这种方式欢迎其他客人。那你为什么不请他做某一些事？比方说，你请他做椅背啊？不是，我就你可以请他帮你。不要，你可以请他帮你拿个什么东西啊？好，我就说，你们有没有免税商品？因为其实我们出外景完全没有时间买东西，就是一站接着一站奔波。对，我说你们有免税商品吗？有。那他就真的拿过来给我，很热切的拿。对，很热切的拿过来给我，我看，哦。但是他拿给我之后就应该离开，但是他还在。等于说他就是你在看的时候，他就是有一种我们一起来看的那种感觉。对，你想买什么啊？分享一下。对，我就，我其实我还没有想到我要买什么免税商品，所以你可以先离开。没关系，我们可以讨论看看啊。没有跟你讨论，没有陈汉典，对他不是这样讲，他说没关系，我可以等你选到好。我压迫感太大，那就是很热情啊。在头等舱常常都会碰到一些政客，还有一些演艺圈的一些很有名的。有难对付的吗？一个女性主持人，她都一定会坐头等舱，然后每一次坐头等舱，她只要一进去。还没有等空服员问他要什么东西，他就先把厕所打开就进去，一直到落地为止他都不出来。啊！每一次，然后他买头等舱，他里面化妆多长的班机？大概有40分钟到50分钟，他都不出来的。还好。对，敲门要落地要敲门了也不出来，再化妆了。所以有一个很可怕的故事，真的是匪夷所思，可是空姐要讲了，对不对？是在就是跟丝袜有关的事情。在飞机上，到底是哪一位空姐的事情？伊娃，丝袜有很多的功能，非常多。你亲眼目睹那个是你亲身遭遇的事吗？没有啊，我在飞的时候，可是不是我的那一趟，但是是同一个时间。我跟你讲，你们真的不能相信这个故事。到底什么东西啊？丝袜怎么样？抢劫吗？那个其实我们都有在各家航空公司流传这个故事。伊娃，你讲，就是感情问题，然后在我们的飞机上面，就是结束了自己的生命。是旅客吗？对，旅客啊，用丝袜。然后，那其实原则上的话，我们都是每15到20分钟，我们要做一次所谓的 cabin patrol， 就巡逻啦。那
到那一间厕所，我们去敲门的时候，可能我是转述，当时在敲门的时候，他就觉得哎，怎么都没有回应呢？没有回应这样。那当然没有回应之下，我们就会自己从外面去开门。说你们都注意到是并没有换别的新的乘客进去。对，因为我们分舱管制嘛，所以说我们是这一舱空服员在轮。对，我曾经就是开门，我就看到男性乘客在上厕所。那怎么办？还好了，他是外国人，他不会很介意。所以你们会闲得没台湾人比较害羞吧？外国人跟你说我要看，因为那个牌子都是 occupied， 就是工作疲倦就可以去开一下，看一下，看一下里面有什么。在里面，在有人开了门之后，看到有人在上里面做那档事吗？我没有遇过哎，我是有怀疑过，但是啊，那么窄小哎。哦，那你是没有看过？我是有，我那一趟的学妹真的有，我是有注意到，因为就是一个女生先进去，然后那个女生真的没有出来，大概那个女生进去五分钟之后，然后坐在她附近，不是坐同一个位置哦。就是坐在他附近的一个男生，就因为太明显了，那个男生太不会演，他就站起来上厕所就好啊。他是站起来还这样，没带名章啊。然后就走到那边，然后就进去了。但是那个女生没有出来，就把裤子脱了。进去大概，以为没人看到。你知道那个小姐没出来，就会特别注意是怎样啊？是我看错了吗？刚刚小姐出来我没看到吗？主任，我觉得你在飞机上很不安分，为什么注意很多事情？你可以睡觉啊，你人家吐痰也注意，然后上厕所不是他就在我前面吐给我看，我怎么办呢？你为什么不睡觉？我看情形，如果我不需，比方说我到那边到当地的时候，已经是晚上要睡觉的时间，我就不睡。哦，怕时差，我就直接调时差。所以我就看，我就注意了一下，等了很久，然后怎么都不出来，然后大概15分钟左右，那个男生出来了。男生出来了，然后就是也是这样鬼鬼祟祟的，而且他还整衣服，他还整衣服。上完厕所他就应该那应该的嘛，他就坐回来。但是问题是那个女生接着就从同样的门出来啊，然后还擦口红这样。我不骗你，而且不是一伙的，他们是在飞机上认识的。不一定啊，搞不好是偷情。你很像邻里管理委员会的委员，就是因为我刚好就坐着这样，就看着那个厕所位置上刚刚好。老主人可以来当我们的，本来就是要观察会很熟吗？上机后会喝酒吗？那我睡不着的话，我会想办法喝酒。然后有一次就是觉得喝一瓶不够，可以再给我一瓶吗？又给我。那一次是我总共喝了多少瓶我不知道，但是我记得我那时候要下飞机的时候发现很贵，我要站起来，发现先生不好意思，你总共喝了6万多，没有比酒店还贵啊？我只是站起来的时候一直踩到空瓶子这样，哗啦哗啦哗啦这样，真的啊？对啊，就是喝了多少瓶我就不知道了。刚才峰遇到的是机驾驶员在喝，是不是？我是遇到驾驶员喝酒，我那个时候就是摄影班，就是我们外景队要一起上飞机，然后旁边就女孩子说哇那个穿那个驾驶员制服的那个外国人好帅，像布莱德皮特，而且还两个。我说哦，两个布莱德皮特，对，反正他们就是金发碧眼的话，很惊讶于两个布莱德皮特，为什么？应该一个是乔治克隆尼吧？你们换点形容词，一个汤姆克鲁斯，一个布莱德皮特，你们先不要管他们长得像谁啊，就是两个苏联人就对了，在东南亚国家开飞机好。但是呢，因为他们是开那个就是机场用的那种小小车子，就是。然后看到他们两个虽然都长得蛮帅，但是整个张脸都通红。然后一人是拿着那个方向盘，一手拿着酒瓶这样子，就是他们当我们的驾驶员。你说那两个布莱德比特？对，那两个喝醉的布莱德比特。OK。好。然后呢，他们就……哎，你不知道他们醉了没？他们只是脸红而已。他们只是脸红，但是有点害羞啊。是危险。开飞机为什么要害羞？就是摸到方向盘，看到东方人会害羞。他们第一次看到东方人，没有啦，是第一次开飞机，所以有点紧张。没有，他们是那种战斗机飞行员，那苏联解体啊，就只好到外面打工找工作。会害羞，对啊，因为他平常都一个人开而已啊。对啊，战斗机。哎，对啊，等一下，哎呦，好多人哦。对啊。平常都自己一个人开战斗机，对啊。后来后面突然坐了一票人，他害怕，一直在看他背影。OK。结果后来导演跑过来说：“哎 ，Mountain， 你可以进去拍耶。”就开始跟他们聊天，然后那两个人就很兴高采烈啊 ，OK，Welcome，Welcome，You Taiwan，We Russian， 哦，然后就拿出雪茄来，就请我抽哎，我说哦，我就开始抽，哇，好豪迈啊！
但是我想说我该不该、嗯、我要不要点，我要不要打点火，因为这样子烟要往哪里飘、嗯、后来发现他们就是一人一边就开始推窗户，把窗户打开、嗯、你有办法把烟吐吹出去，然后你还可以点烟，这样把烟蒂弹出去，就稍微延长一下你的那个腰部，对不对？对对对，那我是坐在后面嘛，我就哎，在那边聊天，伸手就摸到云了，有云飘进来，就是我们的烟雾飞出去，然后云就这样塞进窗户里面来，分不清是云还是烟了。那你后来知道他们是醉的？分不清是云也是烟，动车哎哎，那是客运啊，对的，那是客运。好，然后我发现他们醉的是因为他们酒味真的很浓，而且他们还在持续的喝，就是他们那个时候在特价吗？在陆地上一边喝啤酒，很忙哎。上了飞机，他们一边，他们也许我不晓得有自动导航或什么的，两只手都在那边忙着，对，忙很忙。然后从下面的座位下面拿出伏特加喝，然后叫我喝。我想说飞机都不是我开的了，我怕什么？我就喝，因为你也没办法去管人家。OK， 然后喝了喝，最后我们三个人喝完一瓶，然后喝完那一瓶酒，他没有把酒瓶放回去，他直接就丢出飞机外面。他所以他那个酒瓶是砸到扬旗了，对不对？他没有砸到扬，他是砸到扬旗，对，他在柬埔寨受伤的。我就说 ，Brother， 那 hit people， may hit people。结果那个俄国人回答更好玩，他说 ，No people， only cow。就是服务员太辽阔了，他搭的可能不是客机哦，是搭的是货机吧？还是那两个驾驶走错？他说螺旋桨，那就是一个萨巴机嘛，对不对？没有啦，我跟你讲，就是他们对牛这么了解，那个飞机本来是运牛的，你就担心要自己给人家坐上去。哎，就像很多外国的机长都是开水飞机的，结果就来台湾会当机长。所以他们俩，我知道他们为什么害羞了，因为他们开错飞机。对，导演害羞没有？运输机怎么突然坐这么多人啊？怎么办啊？算了啦，已经起飞了，算了啦。害羞害羞，你们俩是一个人冲进来，只好点到机。对啊，因为我正要说一件事，是因为我坐过副驾的位置哦，在飞行途中，因为那时候是副驾是尿急吗？没有，因为那你有没有很害羞？因为台飞机只有一个人开啊，他是一人见过大场面，没有啦，因为驾驶把手放在他大腿上，不是啦。好了，我跟你们说了，因为它是一个那种六人座的小飞机哦，那那时候座位只有我跟另外两个工作人员。机长只有一个人，所以他就让我坐在机长旁边。那时候机长在我左边，然后我就一样坐这边，扣安全带扣上，然后戴耳机。然后他那个小飞机是那个旁边的门，就玻璃门这样子，很低，这么低，所以你可以这样直接看，然后风会从那个缝吹进来的。可是就是戴着耳机，可是你还是可以听到一个，就是什么声音？后来刹车笔没有了。马力还地面啊，刹车比没有在云上面刹车吗？要换来领了？不是，是因为后面除了载人之外，还载了一只猪。哦，在那只猪很紧张，被绑在那。你有跟猪坐过飞机吗？那猪为什么戴上耳机还听得见？这两个故事没有关系啊，就在猪跟你坐在副驾驶座没有关系啊。他还是想炫耀一下他驾驶。我曾经有过当过 co-pilot 的这个经验嘛？哦，对啊，因为他那边也有一个把手，只是叫我不要乱碰而已。对，要近距离的接触。刚才走之前要跟他追究一件事情，是害羞的事情。就是你在别的节目露点啊。我在你的节目露点哦，对，露什么点？就是第三点哦，你穿短裤被看到轮胎了。你真的做到这件事吗？他真的做到。哇，你真的 amazing。我没有，不是，不是，我不是故意的，但是我也想不通为什么大家会这么专注的透过我的。因为我穿的短裤是到膝盖的，而且里面有内裤吗？里面有啊。你说摄影机为了你降到这个高度来拍那个部位，你觉得摄影师会想看吗？不是，我知道，就是男性，而且还要用 crane 才能够滑到那个位置。因为那个节目它是来宾去是坐沙发，不是坐沙发，沙发下面还放了一个那个很高的那个箱子。所以变成你的脚会高，顶起来。你一坐在沙发的时候，你脚会比你的屁股高。OK， 所以就变成这个角度看起来。应该是同场艺人先发现，就引诱。没有，而且那一幕是只有四分之一秒，就
真的假的？对，那一幕是只有四分之一秒，可是被网友就留下来。所以这么多人对你垂涎，就是我也不想抓到这个画面才行。对，他说真的是四分之一秒的画面。然后我后来是记者说，我在网络上看到这样的照片。那拍到的那个摄影师有害羞吗？就脸红这个。这主题是害羞。再怎么样，应该都是我害羞才对吧？看到摄影师也不好受啊。那你的内裤松了啦。太省了。对啊，好，所以我只是确认一下是有这件事，就是有真的有曾经发生过，但是真的我不是有厉害，你赢了也第一个耶，真的没有男明星做到这件事，哇，真厉害。然后郎祖筠要在信义成品做演讲，是不是？对，在信义成品，因为我大概花了2年的时间吧，在职场上大家会面临到，因为现在职场开很多课嘛。演讲是要报告飞机上你观察到的所有八卦。当然不是，这个演讲就是。云姐，对不起。就是在我的话题之后是接着你的这个重要的事情，你不要再提，没有人会，这没有人会在意的，这我们停一下。好，好，就是因为很我的朋友在问我说，他说你除了教专业想要做表演的人表演之外啊，那你这个表演学还可以帮助谁？是，我就想，对，我就开始研究坊间很多的书籍，职场上的需要等等。你怎么说好你的报告？你会写，可你可能不会报告，你可能上台会有恐惧，你可能不知道什么叫做肢体语言帮助你的说话，行销自己，找到自己的品牌在哪里。还有空姐讨厌乘客，可是就不能讲出来说要。你的情绪怎么解决？所以就是5月13号开始，信义成品每个礼拜二，不是每个礼拜二，就是星期二。都会有这样的一个课程，是跟大家介绍在职场上我们怎么运用，成品嘛，什么意思？要吗？对啊，要啊。演艺圈啊，成品他也没有送你书啊。好，那最后确认一下，就是各位工作的时候没有遇过这几个人吧？有啊，他们没有表现得不好吧？其实艺人大部分在飞机上表现都蛮好。你在过 NONO？ 对，他还好吗？还可以。其实我也在过他，你有藏在过 NONO？ 伊凡，你有藏住什么话吗？还可以，感觉他有隐有难搞吧？不是，你要讲清楚，你这还可以，人家以为我骚扰空姐。其实我们在飞机上面，尤其国内线，常常会碰到一些艺人，南北这样赶来赶去作秀，常常遇到。其实我也碰过他呀，碰过我们的大小 S， 对。他说你们还是歌手。他没有表现很糟，很可爱吧，很可爱，上飞机就睡觉，就是好，我妈生病了，宣传生病了，反正是他们的宣传跟我们要了很多的东西，但是他们姐妹是累了。你确定不是我妈吗？啊，不是，你们累了，你们上飞机好累，帮他们要，就是要了很多。你这话说的，你们不要吵他们，他们在赶通告，然后他们很累，你们不要吵。你们就直接给我们就好了，所以他们就是睡得好甜哦，印象好深。还在唱歌的时候，好啦，就是宣传帮你背黑锅了。感觉上他好像很想讲我坏坏不？没有，很漂亮，很可爱，睡得爱。我觉得藏话是伊吧，他想讲 NONO 是他藏住了，真的吗？他在，因为 NONO 也有按服务铃吗？没有按服务铃。NONO 有君子吗？就是。没有做什么不恰当的事，因为那时候我不是跟他同一舱的，可是他有没有听我的同舱的空怎么样讲什么这样子，说什么同舱空服也有转述啦这样子，很可爱啊，除了睡觉以外，然后都会一直讲话，然后抓着空服员聊天这样子。哦，聊天，那有没有聊天的话我就不知道了，吵死了，因为他们很无聊啊，就跟他们娱乐笑话，对他们也很开心，对。好，希望你们以后搭飞机的时候更安全，然后顺利就好。谢谢，谢谢。